穿越异界，我仅用10年便已当世无敌，但我却非要装作一个凡人生物，赶路从不遇见，打猎只用弓箭，哪怕被人欺负也只能寻求师姐庇护。只因穿越到仙灵大陆，我获得了个凡人系统，只需要像凡人一样生活就可以变强，获得各种奖励。10年间，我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已成为当世强者。但就算这样，我依然没有暴露我的实力，因为仙灵大陆只是万千世界里的下界，所以我准备再苟个20-30年再出去浪。而我本以为自己隐藏的极好，但随着闭关万年的瑶池女帝出关，一切都变了。她居然能听到我的心声，然而我对此却全然不知。此时我哼着小曲准备做饭时，整个瑶池圣地都开始颤抖了起来。我轻皱眉头走出门外，望着一个方向，那个传说中的老祖突破了。与此同时，瑶池圣地一道道霞光亮起，皆是朝着我望着的方向掠去。我站在原地怔了一会后，只听嗡的一声钟声响起，只有大事发生，瑶池圣地的圣钟才会响起。这也意味着瑶池圣地的弟子要马上去宗门大殿前集合。回过神来的我放下手头的东西，便也准备马上过去。虽说我在瑶池圣地身份特殊，但说到底也是瑶池圣地的弟子，自然也要去集合。装了10年凡人的我也有自己的经验，那就是凡事别搞特殊，大家怎么样就怎么样。不过我有些发愁的是自己怎么过去。宗门大殿远离神韵峰，修仙者踏剑飞行半分钟就到，我不能飞的话，跑过去怕是要几个时辰。就在我寻摸着要怎么办的时候，身后一阵香风袭来，我带师兄去吧。这道声音说完，我便感觉到背后一阵酥软，一双玉手从后面环抱住自己，随后便是原地起飞，朝着宗门大殿掠去。我不用看便知道身后是谁，圣灵峰的小师妹陆婉婉。对于这种接触，我已经习惯了，因为我是瑶池唯一男弟子，而且长得极其帅气。这瑶池圣地的师姐师妹一见到我就喜欢动手动脚，我心中一阵叹息，有些时候太过受欢迎了，也不是特别好。当我与陆婉婉2个人来到宗门大殿前的时候，这里已经站满了师姐师妹，我与陆婉婉站在最后一排。若是平常，就算我站在最后一排，也是会吸引到师姐师妹的目光，但是现在大家都是面带惊愕的神色，望着宗门大殿后方绽放的那一道彩光，把半边天空都染满了。此时一道无比圣洁飘渺的意境席卷全场，在此意境下的师姐师妹惊喜地发现自己的境界正在快速提升，这是一位什么样的人物出关了？光是这散发出来的意境便能让大家的境界增长。而我望着那漫天的霞光，还有周围圣洁飘渺的意境，微微挑眉，一定是那位女帝顾清婉吧？在下界大帝不出准帝就是最强，不说以前，就说现在整个南青儋州准帝级的强者也不过5人，而这5人所代表的势力都是南青儋州的最强宗门之一。当年的瑶池圣地也只算是顶级宗门，但就因为顾清婉的出现，瑶池圣地成为那个时代的最强宗门，没有之一。而顾清婉在让瑶池圣地成为南青儋州的最强宗门后，便闭关去突破那传说中的地境，想要突破成为真正的大帝。只不过大帝何其难也，只要成为大帝，便有了飞升上界的资格。大帝在整个仙灵大陆万年都不一定能出一位，顾清婉万年都没有动静，大家都以为顾清婉早就生死道消了。在瑶池圣地也只留下了顾清婉的传说，特别是在顾清婉闭关后，瑶池圣地没有再出过一位准帝强者，瑶池圣地也从最强宗门慢慢跌落下来。大家对于这位传说中的女帝圣主更加怀念，但是没曾想顾清婉没有生死道消，看这情况已经成功突破了。在众人看着这美轮美奂的漫天霞光时，一道妙曼的身影出现在高空。这道身影一出现，周围那缥缈圣洁的意境突然大增，一些实力低下的师妹竟是直接晋升。我看不清楚这女帝的容貌，只是这朦胧中觉得这位女帝娇嫩丰盈，柔情绰约，特别是身上那股神圣气韵，更是让人觉得这简直就是上界9天玄女下凡。光是看这体态还有这股气韵，便让所有人自惭形秽，觉得自己就像一只丑小鸭在朝拜凤凰一般，当然我除外。我觉得自己超帅的。现任瑶池圣地的圣主回神最快，当即双膝跪地高呼道：“恭迎老祖出关！”随着瑶池圣主的一句话，将沉浸于震撼中的师姐师妹拉回神来，当即全部人跪地齐声高呼。我作为一个现代人，跪天地跪地跪父母不会跪旁人，就算是女帝又如何，跟自己也没啥关系。我只是随大流的蹲在人群中，反正在最后面也不会有人看见。此时在那霞光之中的女帝沉默了半分后，一道犹如天籁般让人整个身子都酥软的声音微微响起道：“如今是何年何月？”瑶池圣主当即恭敬道：“23纪元2100年。”顾清婉听到这句话后，沉默了良久，终于轻叹一声，微微道：“不知不觉已经万年了。如今瑶池圣地怎么样？”说起这个，瑶池圣主一脸汗颜道：“如今瑶池圣地的实力比起老祖在时下降太多，现在南青儋州的宗门榜中只排28名。”不过说完这句话后，瑶池圣主则是一脸激动道：“不过如今老祖出山，瑶池圣地必定重登第一，重现往日荣光。”当着瑶池圣主这句话说完后，顾清婉已经落到了宗门大殿前。顾清婉面无表情地看了下瑶池圣主，还没等说什么，一道声音传入顾清婉的耳中，准确的来说，是传入顾清婉的识海中：“拉倒吧，就这情况，再活10年都难。”这道声音一出现，那面无表情的顾清婉眉毛一挑：“谁在说话？放肆！”顾清婉刚想发作，便突然发现周围的众人没有任何异常，瑶池圣主依旧是一脸兴奋，而瑶池圣地的弟子则是同样兴奋无比。这些人像是根本没有听到这句话一般。顾清婉一阵恍惚，自己刚才是幻听了吗？就在顾清婉开始自我怀疑的时候，看起来是强行融合地形，导致地形不稳。这种情况下，怕是要不了10年，便就要香消玉殒了。可惜了，可惜了，埋下了长得这么漂亮的人。这一道道声音进入顾清婉的识海中，带着回响，一时间顾清婉脸上的神情从面无表情变成了惊愕。这是什么声音？这像是某个人的心声。而最让顾清婉震惊的是，这人怎么一眼就看出自己是强行融合地心，并且地心不稳的事情，但是说自己10年后就会生死道消，真是大放厥词。这道声音是一名男性。回过神来的顾清婉扫视全场，很快便发现了蹲在人群后面的我。没办法，整个瑶池圣地就我一个男性，实在太好找了。当顾清婉美目扫到我身上时，我也正在看顾清婉。
两人四目相对，顾清婉还没说什么，只听着熟悉的声音再次响起：“怎么在看我？”对了，瑶池圣地从来不收男性内门弟子，之前是托了师尊的福，这娘们该不会敢自己走吧？这娘们如果要是敢自己走，那自己师尊的面子可就不管用了呀！完了完了，以后要去哪里装凡人修炼呢？这时顾清婉也明白，就是面前这个家伙。一时间顾清婉有些气急，这个家伙看起来温润出尘，光是这容貌便如同神君转世一般耀眼夺目，怎么谈吐如此粗俗不堪？娘们还有装凡人修炼？顾清婉联想到，刚才我一眼就看出自己地心不稳，再加上装凡人这句话，此时顾清婉似乎猜到了什么，但顾清婉并没有发作，而是望着众人，微微昂首。既然你们已经知道本座是谁了，本座便不多啰嗦了。如你们所见，历经无数艰险曲折，最终本座融合地心，成为真正的无上大帝。本座归来，自当重振瑶池荣光，诸位可愿相随？顾清婉的话听起来像询问，但却铿锵有力，让人不容置疑。跪拜在顾清婉面前的众多弟子，一个个激动无比，跟随大帝征服仙灵大陆，铸造一个时代，在这滚滚的历史长河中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谁不想？所有弟子皆激动大声道：“永随大帝，重铸瑶池荣光！”顾清婉望着面前弟子的兴奋态度，非常满意。重铸荣光，重铸个锤子，最多还能活个10年8年的，半路上就死了个屁的，哪里重铸？我吐槽的声音再次一字不落地进入顾清婉识海之中。此时的顾清婉微微咬牙，嘴角抽搐。现在的顾清婉真想冲过去撕烂我的嘴。这个混蛋的嘴怎么这么损，一直讲不停。不过顾清婉想了想刚才的事情，最终还是忍了下来，望着面前的众多弟子道：“大家先回山峰，这几日我会挑选几名天资优异的弟子，为我亲传弟子。”顾清婉的话，瑶池圣地的师姐师妹一时间无比激动，成为大帝的亲传弟子啊！日后就算是无法复制地级荣耀，但成为一名准帝，那也是南青儋州的一方巨擘了。这可是改写命运的机会。一时间激动的师姐师妹们，你看看我，我看看你，最终大家齐声拜谢，这才一一准备离开。顾清婉看着面前的众多弟子，依旧是面无表情，只不过那眼神却是若有若无的，一直飘向我的方向。还好没问我是怎么回事，万幸万幸，等回去后再也不出神韵峰了。我一脸庆幸的在人群中转身就走，心里万分庆幸。只不过我不知道的是，当我转身准备赶紧走的时候，那一直面无表情的顾清婉，绝美的脸庞下，嘴角微微翘起一丝危险的弧度。很快，就在我马上就要离开宗门大殿前的广场时，顾清婉看似无意的一瞥，随后便是突然挑眉道：“等一下，这人是谁？瑶池圣地怎么会有男性存在？成何体统？”我的身子瞬间僵硬，正在原地动弹不得。顾清婉的话音落下，原本打算各自离去的瑶池师姐师妹们齐齐停下了脚步，齐刷刷看向我，眼中满是担忧，生怕我被直接逐出瑶池圣地。而当他们看向顾清婉时，目光里又不自觉带上了恳求，希望这位老祖能网开一面。一众姿容绝世的女修露出这般神色，当真是我见犹怜，被这么多目光注视着。顾清婉嘴角不由得一抽，心里暗自讶异，这个小子在瑶池圣地的人缘竟然好到了这般地步，几乎全宗的弟子都在为他求情，倒是颇会笼络人心。回过神来的瑶池圣主连忙起身开口解释，语气里满是对我的偏爱。他是神韵峰首座云洛离的关门弟子，也是唯一的弟子。10年前被带回神韵峰，一直在此居住，向来勤恳安分，从未滋生过任何事端。顾清婉听后面色古怪，望着瑶池圣主皱眉道：“那又如何？一介凡夫俗子竟能成为圣地首座的关门弟子，他凭什么？更何况勤恳安分不曾生事，难道也算拿得出手的理由？”瑶池圣主当即急声辩解，他虽为凡人之躯，却精通绝世医理，诸多仙丹妙药都束手无策的疑难杂症，经他诊治皆能妙手回春。他绝非普通的凡人。我能在瑶池圣地备受众人喜爱，除却温润俊朗的模样，最核心的依仗便是一身出神入化的艺术。10年间伪装凡人度日，机缘之下获得《神农本草经》与《黄帝内经》2部神书，早已吃透仙灵大陆所有鲜花神草的药理，能调配出各类奇效药方。瑶池上下但凡有久治不愈的病症，都会寻我诊治。久而久之，上至圣主，下至普通弟子，都将我视作珍宝，待我如同家人一般。顾清婉闻言挑了挑眉，心中顿时了然。难怪他能一眼看出自己地心不稳，只是地心不稳，本属修行心境问题，与医术毫无关联。这小子的实力，恐怕远非表面看上去那般简单。装成凡人，莫非是某种特殊的修炼法门？他身为大帝，竟完全看不透我的深浅，心底不由得生出几分好奇。顾清婉收敛心神，面无表情的开口：“一介凡俗，竟有这般本事，能治灵丹妙药都无效的病症，莫不是虚言欺瞒？本座闭关万年，体内尚有几处隐疾不适，你现在便为本座诊治一番。”他本就没打算真的将我赶走，虽说他并不相信自己10年后会生死道消，可我接连精准点出他的隐情，又一语道破地心不稳的症结，让他心底忍不住犯嘀咕。无论如何，他都要将我留下细细追问，却又不好直白开口，便借着诊病的由头旁敲侧击。我闻言眨了眨眼，当即摆出一副乖巧顺从的模样，连连点头：“当然，当然，能为老祖治病是我的荣幸。”顾清婉看着我乖巧的样子，还未开口，我的心声便清晰无比地传入了他的识海。荣幸个屁！你就是看我不爽，想找个理由把我踢出去。你一个大帝能有什么不舒服？我看就是更年期要到了。顾清婉嘴角一阵抽搐，只觉言语粗俗不堪，这般市井之语与我温润俊朗的模样简直判若两人。若不是想从我口中弄清，为何会如此笃定他10年后生死道消？他真想让眼前这个口无遮拦的小子当场殒命。他强压下心头怒火，对着周遭众人冷声道：“你们都退下吧！”瑶池弟子们满是惋惜，
逼，本想留下来看我诊病，却也不敢违抗老祖的命令，纷纷祭出飞剑御剑离去。即便离开，众人也三步一回头，满是不舍。顾清婉看在眼里，心中清楚，若是真将我赶走，瑶池圣地怕是会流失大半弟子。待所有弟子散尽，偌大的宗门广场上只剩下我与顾清婉两人，周遭一池池五彩荷花伴着潺潺流水，景致极佳，我却毫无心思欣赏，满脑子都在盘算着如何糊弄过关。顾清婉自然将我的心思听得一清二楚，不动声色地挑眉问道：“既为我诊病，我只需站在这里便可。”我回过神，连忙陪着笑脸道：“老祖，您需要坐下，我为您把脉，不如移步殿内。把脉是什么？未听过这种诊治方式，忍不住好奇发问。我心中暗自腹诽，服了，又得解释一遍，让你做就做，哪来这么多问题？说了你也未必懂。面上刚准备开口解释，顾清婉便摆了摆手罢了。无需解释，不用入殿，就在此处即可。他玉手一挥，一道金光闪过，一把巨型金色龙椅凭空浮现。顾清婉毫不客气地斜靠在龙椅上，挑眉看向我。接下来呢？望着他曼妙的身姿，我下意识咽了口唾沫，随即迅速收敛心神。劳烦老祖伸出手腕便可。我平日里虽嘴碎爱吐槽，可涉及医术正事，却从不会分心马虎。顾清婉一言伸出银白如玉的手臂，搭在龙椅扶手上。我从空间袋中取出一枚丝巾垫在他的手腕上，随即蹲下身凝神为他把脉。顾清婉从未见过这般诊治方式，可见我恪守礼节，并未借诊病行轻薄之举，心中不由得生出几分赞赏。他修行万年，见过无数天骄人物，却从未有人像我这般专注之时自有一番清风霁月的气度。就在他带着欣赏的目光打量我时，我的心声再次传入他的识海。糟了，之前看错了，根本不是10年，望闻问切，缺一不可。方才隔得远草草论断，实在太过草率。顾清婉嘴角不自觉勾起一丝笑意，心中悬着的石头终于落地，只觉自己身体并无大碍，地心不稳只需静养数百年便能彻底恢复。可下一秒，我的心声又让他瞬间绷紧了神经。按脉象来看，最多3年便会身死道消，绝对用不了10年。非要精确算的话，是3年零2个月零10天。今日一快过去，便是3年零2个月零9天。可怜闭关万年刚出关，短短3年便要落幕。顾清婉满心荒谬，只觉我满口胡言。他可是下界至强大帝，即便地心不稳，境界也摆在那里。我即便实力不俗，也绝非帝境，甚至连准帝都算不上。凭什么为他诊病断命？就凭几根手指搭在手腕上片刻，简直可笑至极。他刚想抽回手腕，却见我眉头微蹙，神情专注至极，全然不似弄虚作假的样子，竟让他一时怔住。顾清婉心境本就坚不可摧，又有瑶池明心功法加持，从不会被他人意境影响，此刻却莫名被我牵动心神，索性耐着性子想看看我究竟能查出什么。我全心投入诊脉，再无杂念。我向来秉性坦荡，能帮则帮，从不藏拙。既然应下诊病之事，便定会尽心竭力，若实在无能为力，再另做打算。顾清婉静静看着我，耳畔传来我一连串晦涩难懂的心声，皆是关于穴位探查的论断，听来玄奥无比，直至我心中一声找到了。顾清婉也莫名跟着紧张起来，竟隐隐觉得我或许真的查出了问题。我松开手指站起身，神色郑重地看向顾清婉老祖，麻烦您站起身来。顾清婉见我神情严肃，不似玩笑，没有多问，径直从龙椅上起身。我心中暗道，他定然也察觉身体有异，不然不会如此配合。请老祖学我这般，右手握拳举高，调整好自身姿势。顾清婉一言照做，调整好姿势后，现在同时运转灵力，与右臂与左侧相应位置。顾清婉一言运转灵力，此刻是否感觉身体左侧有异样？顾清婉凝神感知，果真察觉到一丝细微的不适。她当即敛神内视，探查自身经脉与本源。不过瞬息之间，她猛地睁开双眼，脸上的怀疑尽数化为惊恐。她体内的魔心根本未曾炼化，反而愈发壮大，已然潜藏在地心之中。地境修行需彻底炼化魔心，方能证到称帝。魔心并非特指某物，而是修行者所有执念、爱恨、怨念的集合，也就是凡俗心性，是成帝路上最大的阻碍。顾清婉闭关万年，本就是为了炼化魔心，却因心底不舍诸多执念，始终未能成功。最后强行炼化，自以为已将魔心根除，如今才知不过是自欺欺人。他空有大地境界，却无匹配的实力，本以为是地心不稳所致，此刻才明白自己根本算不上真正的地境。更可怕的是，魔心已然失控，只需3年便会彻底吞噬地心。届时他要么身死道消，要么沦为只知贪嗔痴怨的魔物，横竖都是死路一条。而这死局，连他自己都无力回天。想要毁掉魔心，必先毁掉地心，他终究难逃一死。巨大的绝望瞬间淹没了顾清婉。我看着他失魂落魄的模样，伸手在他面前轻轻晃了晃：“老祖，您还好吗？”顾清婉惊魂未定，怔怔看向我，声音带着难以掩饰的颤抖，并因我找到了。我心中愕然，面上却不动声色。顾清婉已然陷入极致的绝望，他苦修万年，历经万难方才出关，却只剩3年寿命，满心皆是不甘。他鬼使神差地看向我，问道：“我的病还有救吗？”我闻言一惊，连忙摆手笑道：“老祖说笑了，您这只是小毛病，并非什么顽疾，无需担忧。”我本是想安抚他，可顾清婉早已听清我的心声，知晓我能帮则帮，不能便作罢的心思，只当我也束手无策，心中的绝望更甚，连最后一丝希望也破灭了。可就在此时，我的心声再次清晰传入他的识海。还好，确实是小毛病，远比想象中容易解决，完全能治。眼下已然想到372种医治之法，只是问题在于这些治疗方式太过特殊，说出来怕是会被当成变态，甚至可能当场被他斩杀。顾清婉瞬间从绝望中惊醒，满眼都是不可置信，竟真的有救。这并非我亲口所言，而是心底最真实的想法，绝无虚假。就像此前我精准断定他的死期一般，句句属实。他又惊又喜，心中急切不已，却又怕惊扰到我，只能强装镇定，淡淡问道：“既知病因，该如何医治？”我已然打定主意，明哲保身，一边收起丝巾，一边露出乖巧的笑意：“老祖身为大帝，本就无甚重疾，不过是闭关万年留下的些许不适，静养几日便
便会痊愈。说完，我便准备告辞离去，心中暗道，此后便躲在神韵峰，再不外出，远离这位女帝。她迟早会忘了我这个小人物。顾清婉听清我的心思，眼中闪过一丝狡黠，她缓缓坐回龙椅，慵懒斜靠，姿态闲适。我被她的模样晃得连忙移开目光，脸颊微微泛红。顾清婉看着我羞涩的模样，心头微动，只觉这小子倒有几分可爱。她抬眸看向我，声音带着几分慵懒的磁性，走。你尚未为本帝治好病症，岂能就此离开？老祖本就无病，自然无需医治。顾清婉挑眉，有无病症暂且不论，你终究是凡人之躯，流于瑶池圣地，终归不合规矩，传出去岂不是让圣地贻笑大方？我心中暗自暗骂。顾清婉听清我的腹诽，嘴角抽了又抽，强压下心头的火气。不过念你多年为瑶池尽心效力，便破例一次，从今日起，你便是我的亲传弟子，由我亲自调教，让你在最短时间内修为追上圣地同辈。他刻意加重了调教二字，语气带着几分咬牙切齿的意味。我站在原地，瞬间懵住，满心都是不可置信。回过神来的我，连忙摆手道：“老祖，还是算了吧。我是肉体凡俗，不具备灵根，没有办法修炼的。就算用各种天才地宝堆砌，那也是没用的。我之前的师尊已经试过了。”听着我的话，顾清婉则是眉毛一挑，高声道：“我是大帝，是你原来的师尊能比的。我说可以，那就一定可以。”我一脸懵逼，哈，大帝算个屁啊！我以后修炼方式将来比大帝厉害多了。我的心声让顾清婉有些咬牙切齿，这也太猖狂了。下界最强的大帝，在我眼里竟如此一文不值。他强压怒火，没给我再次说话的机会，直接从金色巨大龙椅上起身道：“好了，本座今日刚出关，要了解一下现在仙灵大陆的情况。从明天开始，你跟着我开始修炼。你现在回去吧，明天来这里找我。”我站在原地，看着顾清婉妙曼高挑的身影，无奈的长叹了一口气。她本就和我差不多高，又穿了一双高跟玉鞋，此刻比我高出半个头，那居高临下的压迫感让我只能无奈低头，心中暗自骂了她几句老女人。顾清婉嘴角抽搐，看着我终究没忍住呵斥，还不快走，在这里磨叽什么？她是真怕我再念叨几句老女人，忍不住动手拍死我。被她这么一呵斥，我连忙应了一声，转身就跑。这个老女人又发什么神经，走就走。顾清婉看着我跑没影，听不到我的心声后，才卸下冷傲，无力的坐回金色龙椅，望着我消失的方向轻轻摇头。这个小混蛋浑身都充满了神秘，为什么他能听到我的心声？为什么我能一眼看出他地心不稳，精准找到他的魔性？这些疑问他暂时想不明白，却愿意花时间慢慢观察。只是最让他想不通的是，自己有那么凶那么丑吗？为何我对他敌意这么大？抛开帝境实力不谈，他的容貌当年便是南清儋州一绝，无数青年才俊巨擘强者争相追捧。如今闭关万年，晋升帝境，气质愈发飘渺出尘，可我却一口一个老女人，让他不禁怀疑自己是不是真的成了丑八怪。即便他从不在意容貌，也被我气得够呛，却又碍于身份不肯低头献殷勤。以他的性子，宁死也不会放下身段。回到神韵峰，我一边摘菜准备做饭，一边琢磨着是不是该提桶跑路，让我修炼根本不现实。我没有灵根，无法吸收天地灵力，想要变强只能靠系统，可我又不想就这么走，毕竟还没跟我的美女师尊道别。我早已把她当家人，当年是她带我回瑶池圣地，无论如何也不能不辞而别。可问题是，师尊向来随心而为，行踪不定，在瑶池圣地的10年里，他最长一次1年才回来一次。如今这情况，我恐怕连1个月都待不下去，不由得愁上心头。清晨，我早早起床，今日要去宗门大殿找顾清婉。洗漱完毕后便准备做饭，推开房门，迎着陈阳伸了个大大的懒腰，一道清脆的系统提示音突然响起，昨日凡人值1050，我顿时一怔，1000多凡人值，平常每天最多也就加100-200，这次怎么突然多了这么多？还没等我想明白，系统提示音再次响起，宿主首次单日过1000凡人值，奖励八卦炉已存放于宿主乾坤袋中。八卦炉，我一脸懵逼，难道是太上老君那个？我一边寻思，一边打开腰间的乾坤袋，这乾坤袋是系统奖励的，比这个世界的空间戒指能装更多东西，就是不能意念取物，得手动去掏。折腾了一阵，我终于从里面拿出一尊3-4米高的巨大炼丹炉，通体黝黑，古朴大气，上面刻着烈焰铭文，刚一现身便散发出一股浩瀚厚重的气息，让我心头一震。我虽没见过真正的八卦炉，但也知道电视剧里的版本并非原著模样，眼前这尊八卦炉的气势绝非寻常器物，难不成真的是太上老君的那尊？我懒得深究，管它来历如何，厉害就好。看着这尊巨炉，我忽然生出炼丹的念头。系统早就给过我一本丹心，几年前我就已经将书中的炼丹之术学得出神入化，只是一直没有实践的机会。我没有灵力，无法幻化火焰炼丹，凡火只能炼制治疗头疼脑热的普通丹药，根本炼化不了天才地宝，比如一株寒冰月草，就算烧光瑶池圣地的树木，也未必能将其炼化。我找了个梯子，爬到八卦炉的炉眼旁往里看，里面黑漆漆的，只有一些火焰壁画。我想起太上老君的八卦炉中有6丁神火，若是有那等神火，我便能随心所欲炼丹了。可炉内空空如也，让我有些失望。就在我暗自惋惜时，八卦炉仿佛知晓了我的心意，炉内的壁画突然活了过来，呼的一声，整座巨炉瞬间被火焰点燃。我心中大喜，系统的东西果然和我绑定，能通晓我的心意。我试着心念一动，炉内的火焰便瞬间熄灭，满意的从梯子上爬下来，决定今晚回来就试试炼丹。做饭时，我依旧纳闷昨天为何能获得那么多凡人值。来瑶池圣地10年，我从未一次性得到过这么多，最多也就刚穿越来时1天400-500。仔细回想，昨天唯一的不同就是见到了顾清婉，难道和她有关？我忽然反应过来，凡人本就有7情6欲，喜怒哀乐才是常态。之前我在瑶池圣地过得太过安逸，有师尊和师姐师妹照料，无忧无虑，心态根本不像凡人。而昨天，我既要跟顾清婉说好话，又担心被她撵走，还怕她逼着我修炼。这种患得患失的心态，才是真正的凡人心态。想通这一点，我脸上露出古怪的神情。这么说来，我非但不能跑路，还要尽量离顾清婉近一些，毕竟在她身边不到半个时辰，获得的凡人值就抵得上之前10天，这简直是
是血赚。与此同时，神韵峰上空的顾清婉正一脸疑惑地看着下方做饭的我，隐约听到我嘟囔一赔10血赚，却没听清前因后果。他刚到就被那尊巨大的八卦炉吸引，那股厚重古老的气息，即便他是万年前的南青儋州最强准帝，也感到心惊。他在半空稍作停留，便轻飘飘落在院中，看着低头做饭丝毫没注意到他的我，轻咳一声开口做饭了。我听到声音一愣，抬头便看到了顾清婉。今日她换了一身青衣白衫，没了昨日的魅惑，却依旧绝美，双瞳减水，气质出尘，在晨阳的照耀下，宛如从画中走出的仙子，让我不由得咽了口唾沫。这老女人还真是绝美啊！顾清婉听到我的心声，又气又笑，气的是我依旧一口一个老女人，笑的是我总算夸了她一句。我回过神，老祖修炼要这么早吗？太阳才刚出来，她怎么就找上门啊？顾清婉不动声色地扫了一眼小院，走到藤椅旁坐下。没有，刚处理完一些事，正好路过，就过来看看你。你先忙自己的，不着急。实则她是等不及了。昨日出关后，她已经向瑶池圣主了解了南青儋州的现状，如今地境修为无需普通修炼，又因魔心之事无法静心，便索性直接来找我。我愣愣点头，随口问道：“那老祖，我在做早饭，你要吃一点吗？”顾清婉已是地境，早已无需凡间五谷，且凡间食物的杂质还需花费灵力炼化，得不偿失。吃这些东西对修仙可没有任何好处。你之所以在瑶池圣地10年，还是凡人之躯，就是因为你管不住自己的嘴。他知道我是扮猪吃老虎，却没想到我连装凡人都这么较真，竟真的天天吃这些凡俗之物。我心中不服，表面却乖巧应道：“好的，好的，以后一定少吃一点。老子可是凡人哎，凡人不吃饭，那还不是饿死了？神经病，以为谁都跟你是大帝啊？”顾清婉听着我的心声，表面依旧平静，心底却把我骂了千百遍，索性赌气不再看我。我不敢墨迹，快速熬了一碗白粥，热了些昨晚的剩菜，便算做好了早饭。顾清婉本不想吃，可做了一会儿，却被饭菜的香味勾得坐不住了。那香味极其浓郁，更让他震惊的是，他敏锐的大地神识竟捕捉到一丝从未感受过的玄妙灵气。这股灵气沁人心脾，瞬间驱散了他因魔心和我的吐槽而产生的疲惫与烦躁，堪比灵丹妙药。他好奇极了，却碍于身份，不肯主动去看，更不愿用神识探查，生怕被我发现，丢了大地的脸面。我早就注意到他的小动作，时不时偷偷瞄向我的锅。粥熬好后，我拿了2双筷子2碗粥，对着故意不看这边的顾清婉道：“老祖，我都做好了，要不您尝一点，就当看看弟子的手艺。”顾清婉怔了一下，你这人真是厌烦，都说了不吃还来烦我。罢了，本座也不好服了你的面子，就尝一点。说着便起身走向饭桌。我笑着应道：“老祖赏光真是太好了，装什么装？想吃就想吃。”口是心非的老女人。顾清婉脚步一顿，嘴角抽搐了2下，终究还是没发作。这饭菜实在太香了，我坐在一旁等着她先动筷子。只见她手捧小碗，看着碗中如珍珠般的白粥，眼神中满是惊讶。光是卖相和香味就足以让人食指大动。我心中有些骄傲，这些年我不仅天天做饭，还获得过系统奖励的厨神食谱，早已将上面的厨艺练得炉火纯青。就连游历天下见多识广的美女师尊回来后，第一件事就是让我做饭。顾清婉回过神，抿了一小口白粥，黛眉微蹙，似在思索。我看得一脸懵逼，不知道他到底觉得好吃还是不好吃。紧接着他又抿了一口，脸上的疑惑瞬间变成了震惊，眼中甚至闪过一丝惊恐。这白粥里竟有一丝道韵，仙灵大陆，万物皆可悟道，看书练剑皆能悟道，而道韵便是天道的体现，是所有修仙者梦寐以求的力量。一丝天道，若能顿悟分毫，便能让普通外门弟子在100年内成为一方巨贾。就连他这样的大帝，想要更进一步，也需参悟天道。可这样珍贵的道韵，竟出现在一碗普通的白粥里。我看着他惊恐的表情，胆战心惊地问：“老祖，味道还行吗？”顾清婉被我拉回神，一脸惊愕地看着我，心中只剩震撼。这个家伙简直是妖孽，做的白粥里竟有道韵，而且看他的样子，似乎自己都不知道他到底在修炼什么。回过神后，他压下心中的波澜，不动声色地说：“还行。”我撇了撇嘴，低头吃自己的饭，心中暗自吐槽：装什么装，好吃就好吃。顾清婉咬了咬牙，懒得跟我计较。这粥确实是他生平吃过最好吃的东西，更何况还有白来的道韵，他自然不会拒绝。5、6分钟后，我看着空荡荡的桌子，彻底懵了。这个老女人是没吃过饭吗？她吃得太快了，刚开始还顾及形象，小口慢吃，到后面干脆摊牌，几口就是一碗，红唇上还沾着一粒白米，竟有几分俏皮。顾清婉被我的心声说得俏脸一红，尴尬的咳嗽一声：“你今天要炼丹吗？”我一愣，点了点头问：“今天准备试一试。”顾清婉挑眉，一脸古怪的问：“试一试？是第一次炼丹吗？”我无所谓的点头：“是啊，之前只看过书面知识，从来没有实践过，今天准备试一试。”听到这话，顾清婉脸上的表情从古怪变成兴奋，最后竟露出了得意的神情。自从昨天认识我，她就一直被我无视，丝毫没有大帝的威严，如今终于有了能碾压我的地方。万年前，她可是南青儋州的第一炼丹师。她微微昂头，一脸傲然地问：“你知道万年前南青儋州的第一炼丹师是谁吗？”她满心期待着我露出震惊崇拜的神情，终于能在我面前扬眉吐气一次。可我看着她得意的样子，愣了好一会儿，才一脸奇怪地问：“你啊，怎么了？”顾清婉彻底懵了，这是一个炼丹初学者见到第一炼丹师的正常反应吗？第一炼丹师啊，他怎么就一点反应都没有？顾清婉气得不轻，这是什么反应？这是正常人该有的反应吗？我看着顾清婉的神色从得意飞快转为愠怒，自己也有些茫然。顾清婉是南青儋州第一炼丹师这件事，我早就知道，在他还没出关时便已心知肚明，毕竟他是瑶池
持圣地的荣耀。门中弟子时常念叨，我耳濡目染，自然一清二楚。可知道又能如何？难道还要特意为他庆贺一番？我这般平静的模样，反倒让顾清婉一时僵在原地，不知该如何接话。回过神的顾清婉心有不甘，望着我沉声道：“没错，我就是南清詹州的第一炼丹师。”我点了点头，淡淡应道。顾清婉瞬间愣住，满脑子都是问号。你就只回一个哦？他瞪着我，我也一脸奇怪的回看他，两人大眼瞪小眼片刻。顾清婉咬牙道：“我的意思是，我可以教你炼丹。”顾清婉心中憋屈到了极点，他乃堂堂南清詹州第一炼丹师，主动要教一个初学之人，反倒像是上赶着求着我学一般，凭什么？我闻言愣了一下，眨了眨眼，语气平淡的开口：“啊，真的吗？谢谢老祖，我实在荣幸。”单听话语，仿佛我满心欢喜，可实际上我的声音毫无起伏，脸上也只是敷衍的掠过一丝惊喜，转瞬便恢复平淡，倒像是在哄着孩童一般。顾清婉彻底懵了，这完全不是他预想的场面。他本以为我会欣喜若狂，甚至恳切恳求他传授技艺，怎会是这般漫不经心的态度？愣怔片刻，顾清婉咬了咬牙，心道不给我露一手真本事，我便永远不知道第一炼丹师的分量。下一刻，他玉手一挥，一尊银色丹炉凭空出现在我院中，丹炉精致华美，在晨阳下泛着莹润荧光，煞是夺目。顾清婉昂首看向我，正色道：“你出社炼丹，即便看过诸多古籍，也该明白，无论何事，纸上谈兵与亲手实操，皆是天差地别，万不可因读了几本书便心生傲慢。”顾清婉认定我之所以淡定，是因为阅览过瑶池圣地珍藏的炼丹典籍，便自以为精通炼丹。瑶池圣地因他的缘故，藏有无数珍稀炼丹古籍，寻常弟子根本无缘得见。而我在瑶池地位特殊，想看这些典籍自然无人阻拦。他更清楚，这些典籍大半都出自他手，如今必须好好纠正我的浮躁心态。我听出他话中的规劝，也意识到方才的回应太过敷衍，晚辈知错，往后定当虚心求教。我态度转变，顾清婉绝美脸庞上浮现出一丝笑意，暗道如此可教，他心底其实颇为欣赏我，年纪轻轻便能勘破他的魔心与不稳的地心，就连做的饭菜都蕴含淡淡道韵，堪称绝世天才。只是天才更需端正心态，他身为长辈，理应提点一二。顾清婉掌心泛起圣洁白光，我先为你演示一遍，你仔细看好。好的，老祖。麻烦您了，您真是费心了。得我的恭维，顾清婉笑意更浓，随即他将白光注入银鼎，一道银色火焰骤然升腾，圣洁的气息扑面而来。顾清婉正准备投放药草，边讲解边炼丹，可就在此时，我的思绪却飘向了别处。龙鳞压石草可驱毒，紫光天罗能滋补修复，二者配伍怕是不妥，二者属性相冲，紫光天罗需保留，龙鳞压石草要替换，用什么替代合适？纯阳云莲正好可以顶替。顾清婉瞬间怔住，转头看向我，一脸：“你有在专心看我炼丹吗？”我猛地回神，连抱歉，老祖，我吃饱后容易走神，接下来一定全神贯注。顾清婉挑了挑眉，并未多言，继续一边炼丹一边讲解步骤。可没过多久，我的思绪再次活络起来。对了，还需清尸后不足缺失的霸道真气。顾清婉终于忍无可忍，停下炼丹，你到底有没有专心听讲？我心头一惊，暗道不妙，不会吧，这都能被看出来？我装的明明很像啊！顾清婉听着我的心声，嘴角不住抽搐，强压着心头怒火，深吸几口气才稳住情绪。我见他强忍怒意，尴尬的保证我一定不再走神。认真看完，顾清婉看着我，终究没有发怒，只是我是瑶池老祖，你的长辈绝不会害你。炼丹远非你想的那般简单，一丝火候偏差一点药草，配比失误，都可能导致丹火药废。有我这般炼丹师指点，你能少走无数弯路，何必非要闭门造车，浪费光阴？对方话情真意切，我心中也泛起愧疚。一位大帝，昔日南清詹州第一炼丹师，屈身指点我，我却屡屡走神，实在失礼。并非我傲慢，只是实在有苦难言。老祖放心，我定当专心致志，绝不再分心。顾清婉这才满意，继续演示炼丹。他一手控火，一手御药，药草精准飞入丹炉，手法玄妙绝伦。这一次，他再未听到我的杂念，心中顿时舒畅。不过片刻，一颗银光流转的丹药从鼎中飞出，落于他的玉手之上。顾清婉略带得意地看向我，期待着我的惊叹。我双手接过丹药，由衷赞叹老祖炼丹之术冠绝天下，是晚辈先前傲慢了。见我真心折服，且心中无杂念，顾清婉终于展露明媚笑颜。就在他准备开口时，一道倩影落入院中。瑶池圣主躬身行礼：“老祖，万丹阁阁主几阳之小您出关，特来拜访祝贺。”顾清婉脸上的笑意瞬间消散，冷声道：“这老家伙居然还活着。”说罢，他腾空而起，临行前看向我，眼波流转方才的炼丹步骤记牢，好好研习。我回来便要检查。这银鼎是南清詹州顶尖的炼丹炉，你尽管使用。我连连点头应下。瑶池圣主见状，心中暗自惊叹，老祖对我着实偏爱。这银鼎昔日旁人连触碰都不可，如今竟任由我使用。二人随即赶往宗门大殿，可顾清婉尚未飞远，便再次听到了我的心声。用纯阳云莲替换龙鳞压石草后，需清尸吼调和真气，再辅以。他身形骤然顿在高空，咬牙切齿地回头望向神韵峰，只见我毫无方才的恭敬模样，打着哈欠走向自己的八卦炉，根本没碰他的银鼎。顾清婉瞬间明了，我先前的乖巧全是装的。他气得暗骂一声，本想折返教训我，却碍于几阳在前，只能强忍怒火，心中赌气道：“小混蛋，等你炼丹碰壁，不求我百遍，我绝不教你。”顾清婉离去后，我终于能安心琢磨炼丹之事。我并非傲慢无礼，也绝非轻视顾清婉的实力。他是南清詹州第一炼丹师，这份造诣无人能及。我心中一清二楚，即便我已习得系统传授的丹心，融会贯通，也深知几百家之长的道理，向来秉持虚心求教之心。可问题在于，我根本无法效仿他的炼丹之法。顾清婉炼丹时隔空欲要潇洒灵动的手法，我学不来。我并无隔空控物的能力，他的技艺再精妙，于我而言也毫无用处。我有丹心所在的专属炼丹手法，并非不愿学，而是学不了。方才应付顾清婉，不过是不想让他难堪。
堪。而我反复思索药方，并非贪玩，而是想为顾清婉炼制疗伤丹药，医治她的顽疾。这份心思是我见到八卦炉后突然萌生的。我心底本就对顾清婉颇有好感，她容貌绝世，更兼心怀苍生。瑶池周边的樊城接受过她的恩惠，今日她耐心指点我，更让我心生感动。既然我有能力一试，自然想为她排忧解难。我从空间袋中取出各类珍稀药草，准备以八卦炉开炉炼丹。另一边，瑶池圣殿内，顾清婉面无表情地看着下方的白发老者，此人正是如今南清儋州第一炼丹师纪阳。纪阳望着高位上的顾清婉，万年岁月，玉帝风采依旧，我决意从少年垂垂老矣。清婉神色淡漠，有话直说。我上有要事，他满心都是我，只想尽快回到神韵峰，看我炼丹遇挫后向他求助。纪阳察觉到他的心不在焉，语气：我来时见您在教导弟子，想来这位弟子天赋远超于我。当年您嫌我天资愚笨，如今这位高徒竟然精彩绝艳。当年纪阳曾求拜顾清婉门下，被他以天资不足为由拒绝。此事在南清儋州广为流传。如今他成了南清儋州第一炼丹师，此番话语满是挑衅。殿内众人闻言，皆露出八卦之色。可顾清婉却一脸茫然。我当年说过这话，纪阳却瞬间破防，拄着拐棍：当然，当年你对我的羞辱，我永生难忘。顾清婉挑眉，恍然道：原来当年万丹阁与瑶池作对，是你在背后挑唆。我倒是忘了这茬，他并非故作姿态。当年此事于他而言不过小事，早已抛诸脑后。纪阳浑身颤抖，他执念万年的恩怨，在顾清婉眼中竟毫无分量。若无他事，便退下吧，我还要教导弟子。他毫不在意过往恩怨，一心只想赶回神韵峰。这份漠视彻底点燃了纪阳的怒火。你这狂妄之人，不过是不堪承认当年看错了眼。我如今已能炼制升级丹药，你尚且做不到，才是南清儋州真正的第一炼丹师。说着，他取出一枚金光檀木盒，眼神凶狠地盯着顾清婉。他寿元将近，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想杀我便动手。当年我仰慕你，你却一度才打压我，如今我成圣境炼丹师，便是最好的证明。纪阳歇斯底里的嘶吼回荡在大殿，众人皆是惊愕不已。众人从未知晓，纪阳与顾清婉的纠葛，竟源于长久的执念。就在众人以为顾清婉会为之动容时，他却眼前一亮。我总算想明白了，那小子是凡人之躯，我的炼丹手法，他根本无法修炼，难怪他一直走神。闭关万年，脑子都迟钝了。全场再次陷入猛然，纪阳更是怒火攻心。你教导的只是个凡人，当年连一个凡人都比不上。顾清婉这才将目光投向他，黛眉紧蹙。就你如今小人得志的模样，我庆幸当年未曾收你。当年你挑唆事端，我未追究，如今又口出狂言，真当我不敢杀你？纪阳心中恨意早已盖过过往执念。你尽管动手，千年一见的秘境探索，瑶池圣地休想参与。即便你杀了我，结果也不会改变。如今早已不是你一手遮天的时代。南境儋州是万丹阁说了算。瑶池圣主怒声道：你竟敢威胁大帝，威胁瑶池圣地！纪阳坐回原位，冷声道：威胁？你们可知此次秘境唯有持有圣物方能进入？顾清婉与瑶池圣主皆是一怔，此事他们全然不知。你们自然不知，唯有顶尖势力能提前知晓。如今南清儋州有圣物的宗门仅5家，而万丹阁坐拥2件圣物。二人瞬间反应过来，纪阳的圣级丹药亦是圣物。顾清婉当即动了抢夺的心思，纪阳却早已料到我并未携带圣物前来，盒中只是圣饮罢了。顾清婉脸色阴晴不定，千年一次的秘境是瑶池重铸荣光的关键，他自身地心不稳，魔心侵扰，寿元无多。若错过此次，下一届秘境开启时，瑶池恐在无立足之地，而我能否治好他，尚无定论。瑶池必须进入秘境，可万丹阁掌控圣物，他也无法与整个南清儋州为敌。更何况如今南清儋州或许不止一位大帝，他自身也只是伪帝境界。纪阳的声音再次响起：带着可怖的恨意求我，就像当年我跪求你收我为徒一样。大殿内一片死寂，顾清婉紧咬银牙，陷入绝境。他体内的魔心上有一线希望，可此次秘境危机却仿佛无解。就在此时，一道浑厚的嗡鸣骤然响彻整个瑶池圣地。纪阳的嚣张，顾清婉的焦灼，瞬间凝固，两人脸上皆浮现出惊恐之色。这是圣物出世的异象，为何圣物会在瑶池圣地现世？紧接着，一缕浓郁至极的丹香弥漫开来，是圣级丹药。顾清婉瞳孔骤缩，猛地转头望向一个方向，那个方向正是我所在的神韵峰。天地间异象骤起，众人皆认定是圣物即将出世。眼前的瑶池圣地大殿已然消失，众人置身于茫茫云海之中，天边接连浮现出绚烂彩霞，一道道彩虹拱桥横跨天际，景象瑰丽非凡。众人正惊愕地环顾四周，一声清越凤鸣陡然响彻天际，一只神凤自云海中翩然掠出，羽翼流光溢彩，在半空振翅片刻后，便再度没入云海深处。这般如梦似幻的场景，让所有人都笃定此处乃是圣境，唯有圣物出世，才会引动这般天地异象。可诡异的是，这圣境之中，竟隐隐飘来一股焦糊的气息。若说有人炼丹，整个瑶池圣地唯有神韵峰的方向，并非炼丹阁所在，而在那里炼丹的只有我一人。顾清婉瞬间便猜到了缘由，一旁的纪阳顺着他的目光望去，也反应过来，脸上却写满了不敢置信。纪阳实在无法相信，南清儋州境内竟有人能真的炼制出圣级丹药，他心中再清楚不过，一枚圣级丹药的炼制究竟有多艰难。顾清婉回过神来，早已无心顾及纪阳与秘境之事，只想立刻赶回神韵峰，看看我到底捣鼓出了什么，竟连圣级丹药都炼了出来。下一刻，他身形掠出大殿，纪阳与瑶池圣主等人也连忙紧随其后。神韵峰上，我灰头土脸的从八卦炉中取出一枚黑不溜秋、模样如同大号羊屎蛋的丹药。我站在梯子上，抬手将丹药对着阳光打量，心里满
满是无奈，方才一时疏忽出了差错。第一次炼丹远比我预想的慌乱，最终只炼出这么个模样怪异的东西。我盯着手中的丹药，满脸黑线。这东西能不能入口？可别把顾清婉吃出问题。他闭关万年才晋升大帝，即便身有顽疾，也还能活3年左右。可别被我这丹药直接害了性命。思及此处，我撇了撇嘴，也不再多想，打算重新炼制一枚这般模样的丹药拿出去，怕是连旁人都不会碰。与其纠结，不如从头再来。我随手将这枚丹药丢在饭桌上，开始重新准备药草。我从不缺药材，那位美女师尊每次归来都会为我带来不少。正当我着手重新炼丹时，一道倩影骤然落在院中，正是顾清婉。她抬头望着梯子上的我，你方才炼丹了吗？见她回来的如此之快，我愣了愣。是啊，怎么了？说话间，我瞥见天边又飞来一群人，为首的是瑶池圣主与一位老者，众人并未落入院中，只是悬停在半空。顾清婉神色焦急，丹药呢？拿给我看看。我一时有些发懵，这丹药模样实在不堪，我实在不好意思拿出来。见我迟迟不语，心急的顾清婉直接腾空而起，一把揪住我的衣领，将我从梯子上拽了下来。我看着他急切的模样，心里犯嘀咕，莫非是我做错了什么？不敢耽搁，我指着一旁饭桌上的丹药，连忙说道：“就是那颗老祖，我是不是做错事了？”顾清婉顺着我指的方向看去，下一秒，那枚黑黢黢的丹药便落入他手中。他仔细端详片刻，已然确定这正是一枚圣级丹药。它虽不如济阳的那枚那般璀璨夺目，模样甚至丑陋不堪，却实打实是圣级丹药无疑。半空之中的济阳看清丹药后，同样确认了品级，看向我的眼神如同见了鬼魅。这般年纪，怎么可能炼出圣级丹药？顾清婉脸上再也绷不住，露出了真切的笑容。我在一旁看得满脸茫然，只觉得他神色怪异。顾清婉忽然伸手揪住我的耳朵：“你这个小子，还说从未接触过炼丹，如实说来。”我被揪得吃痛，我真的没有啊。你先松开，疼得很。顾清婉手上力道稍松，却依旧揪着我的耳朵，那你便是骗了我。我一时也来了脾气，你先松开，不松开我便不说。顾清婉忽然一怔，随即连忙松开手，还伸手轻轻揉着我的耳朵，语气也柔和下来。远处的瑶池圣主看着这一幕，神色越发古怪，济阳则脸色阴冷，满心妒意。我站在原地，看着态度骤变的顾清婉，我真的是第一次炼丹，从未骗过你。顾清婉看着我不似作伪的模样，又看向手中的丹药，心中震撼不已。若真是初次炼丹，便直接炼出圣级丹药，这等天赋实在骇人听闻。他将神识探入丹药之中，瞬间被一股浩瀚道韵包裹，这道韵与清晨白粥中的气息如出一辙。顾清婉看向我的目光越发复杂，心知我身怀特殊道韵，却似乎对此浑然不觉。他不愿此刻追问过多，以免让我心生防备。眼下最重要的是这枚圣级丹药，有了它，瑶池圣地便能进入那处秘境，其中机缘难以估量。这丹药是我所炼，我却不知其价值。顾清婉虽可悄悄拿走，却不愿这般行事。他既想与我交好，便不愿行欺瞒之事。更何况这丹药本就是我为他的顽疾所炼。顾清婉望着我，这枚丹药可以赠予我吗？我只当他是需要这丹药调理身体，当即点头，你拿去便是，本就是为你炼的。话一出口，我又连忙改口，掩饰自己的心意。顾清婉看着我慌乱的模样，笑意更浓，也不点破。那我便收下了。我点头应下。那我继续炼丹了，还是按你说的学修炼？顾清婉闻言，便道自己还有瑶池事务要处理，让我先忙自己的事。我松了口气，继续分拣药材，心里还在抱怨方才被揪耳朵的事。顾清婉听着我的心声，忍不住轻笑，又蹲到我身旁，轻声致歉。我被他的举动弄得耳尖通红，连忙收拾药材走向八卦炉，避开了他的目光。顾清婉看着我窘迫的模样，笑意不止，对我越发信任。他正想上前帮我分拣药材，神色却骤然变冷，转头望向高空之中怒意翻涌的济阳，方才的温柔尽数褪去。顾清婉面无表情，转瞬便出现在济阳面前，一身大地威压骤然散开，让济阳与万丹阁众人浑身发寒。你以为我如今他的还不敢杀你？不带丝毫情感，济阳咬牙抗衡着威压，有本事别杀了我，我何曾怕死？顾清婉嘴角勾起一抹不屑的笑意。死向来是最痛快的事，你寿元无多，耗费万年心血，壮大万丹阁，接下来便好好看着在你眼前一步步垮掉，最终与你一同消散。说罢，他转身飞回神韵峰，只留下一句送客。济阳望着他的背影，咬牙切齿的怒骂。瑶池圣主随即上前，示意济阳一行人离开瑶池。就在济阳等人即将离去时，天地间再次传来嗡鸣，霞光漫天，神凤再现，又一枚圣级丹药出世的异象席卷而来。济阳呆立原地，满心震撼，圣级丹药竟被如此轻易的炼制出来。神韵峰上，我看着手中金灿灿泛着流光的丹药，终于露出满意的神色。这一次总算是炼出了像样的丹药。一旁的顾清婉激动不已，方才看我炼丹的模样毫无章法，甚至半个人探进八卦炉，全然没有炼丹师的风范。可偏偏我真的再次炼成了圣级丹药。他满心期待地看着我，只盼着我能立刻将丹药拿出，治好他体内的顽疾。我心里却暗自琢磨，与他相识不过1日，贸然拿出自己炼的丹药，他怕是不会接受，还是等彼此熟悉一些再赠与他。想罢，我便将丹药收了起来。顾清婉虽有失落，却也并未催促，二人相识尚短，他愿意慢慢等待。我收好丹药后，小心翼翼地问老祖：“接下来咱们修炼？”顾清婉摆手说要观察我的日常，为我量身打造修行之法。我闻言伸了个懒腰，便径直回屋准备睡回笼觉。看得顾清婉一阵愕然。接下来的10几天，顾清婉一直守在神韵峰的院中，寸步不离地跟着我。我渐渐摸清了自己的日常规律：清晨起身做早饭，收拾完院落便回屋补觉，晌午起床准备午饭，午后要么小憩片刻，要么去山腰的菜园打理一番，傍晚准备晚饭，饭后散步消食，偶尔再练会儿丹，便早早歇息。顾清婉看着我整日吃睡劳作，丝毫没有修炼的模样，心中满是疑惑，却也并未干涉。朝夕相处之下，我渐渐放下了对他的戒备，二人的关系愈发亲近，说话也随意了许多。只是我始终不解，顾清婉明明说要教我修仙，却从未提及修炼之事，反倒日日守在我身边。
边，我做什么他便跟着做什么，偶尔还会帮我洗碗打杂。他除了偶尔离开接见南清詹州各宗门掌门，其余时间都与我待在一起，让我忍不住怀疑他究竟有何目的。1日清晨，顾清婉吃完早饭，心满意足地靠在椅上，对我说到中午做昨日的红烧肘子吧。我一脸古怪地看着他，哪能天天吃肘子，还要去云仙镇采买，来回太过麻烦。顾清婉当即不满有何麻烦，我带你往返不过片刻，下午一同去镇上逛逛便是。我挑了挑眉，戳破他的心思，想吃肘子是假，惦记镇上的冰糖葫芦才是真。你若想吃，我在这里便能做，味道只会更好。昨日逛云仙镇时，他起初还不肯吃冰糖葫芦，最后却吃得津津有味，甚至晚间还悄悄带回2串。顾清婉被说中心事，当即兴奋点头，说要在一旁帮忙。我看着他的模样，心里暗自吐槽，他整日只想着吃食，实在不像一位闭关万年的大帝。顾清婉似是察觉到我的心思，轻咳一声，神色变得郑重，正是自然不能忘。这些天观察你的日常，我已为你量身定制了一套剑法，今日便教你练剑。练剑，我微微挑眉，心里暗自想着，这便不必了。我的剑法本就极强，我真的不是吹牛。早在7、8年前，系统便赠予我10几本剑法秘籍，这些秘籍我早已尽数修炼完毕。更为关键的是，配套的剑法心法剑意也早已被我修炼至大圆满境界。虽说我从未试过以剑意催动那10几门剑法，也未曾亲眼见过这些剑法全力施展的威力，但我心中笃定，他们绝不会平庸。至少到目前为止，我还没见过比我这些剑法招式更精妙凌厉的存在。当然，我并非自大狂妄之人，始终坚信人外有人，天外有天。我未曾见识过顶尖剑法，或许只是因为这10年来一直待在神韵峰，从未外出游历，眼界太过狭隘。可即便如此，我也敢断定，我手中的剑法，即便称不上世间最强，也绝对位列顶级。因此，对于跟着顾清婉学剑一事，我实在觉得大可不必。有这功夫，还不如去做几串糖葫芦来的实在。事实上，顾清婉原本也并非执意要教我剑法，她只是不想让我总在心里念叨自己是来混吃混喝的。再者，此前她早已对外宣称要提升我的实力，此事整个瑶池圣地无人不知。她来神韵峰快半个月，整日只陪着我吃吃喝喝，半招功法都未曾传授。若是一直如此，瑶池那些偏爱我的弟子，指不定会在背后如何议论。至于我心里那些不想学剑的盘算，顾清婉并未多想，她本就相信我的剑法造诣不俗，毕竟我是初次炼丹便能炼出圣级丹药的人。只是剑法与炼丹截然不同，炼丹流程固定，能向他人借鉴的技巧有限，核心全凭自身天赋，可剑法却不然。即便自身剑法已然不俗，也能从他人的招式中汲取灵感，领悟心道。技艺从来都是多多益善，更何况顾清婉接下来要演示给我的，绝非普通剑法，那是他突破地境时自创的绝学，放眼整个南清詹州都能稳居最强剑法之列。看着起身准备演示剑法的顾清婉，我连忙开口推脱，要不算了吧，我就是个凡人，剑法需要灵力催动，没有灵力，再厉害的剑法也发挥不出威力。顾清婉一眼便看穿我是在找借口，当即美目一瞪，有我在，你日后拥有灵力不过是迟早的事。先把剑法学了再说。说罢，他心中暗自无奈，旁人若是得知他这位大帝亲自传授剑法，怕是早就巴巴的凑上来了。唯独我次次推三阻四，倒像是他求着我学一般。见顾清婉态度坚决，我也没了办法，只得快速收拾好桌上的锅碗瓢盆，清空院子，搬了个小板凳坐在角落。顾清婉已立在院中，手中握着一柄泛着银白微光的长剑。准备好了？他望向我问道。我立刻装出一脸兴致盎然的模样，连连点头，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心底却只觉得百无聊赖。经过这10几天的相处，顾清婉早已习惯了我这般心口不一的嘟囔，承受力比以往强了数倍，只暗暗骂了句小混蛋，便不再计较。院中，顾清婉深吸一口气，开始演示剑法。他并未动用丝毫灵力，只是将这套剑法的基础招式缓缓拆解开来。可当他身形动起的那一刻，我脸上的散漫与无趣瞬间消散，眼神骤然亮了起来。专注演示剑法的顾清婉自然捕捉到了我表情的变化，嘴角忍不住微微上扬，心中泛起一丝得意。想来这套地境剑法的气势，终究是让我折服了。他收敛杂念，专心演示招式，耳边随即传来我接连不断的惊叹，而这些惊叹并非我口中说出，而是发自心底的真切赞叹。得知自己的剑法真正得到了我的认可，顾清婉心头涌起难以言喻的欢喜，原本平淡的面容上渐渐漾开笑意，怎么也压制不住。一套剑法尚未演示完毕，顾清婉的招式却渐渐变得僵硬滞涩，全然没了起初的行云流水，气势也弱了大半，反倒像个初学剑法的外门弟子。他的心思早已被我的反应搅得纷乱，全然无法专注于剑法本身。见他骤然停下动作，我当即起身，一边鼓掌一边高声赞叹，一副见到绝世武学的震惊模样。可顾清婉心中清楚，这一切都是装出来的。他面含薄怒，咬着牙道剑法还没演示完。我闻言愣了愣，只当他还想继续，便坐回原位，随口道：“那你继续。”顾清婉看着我，沉默几秒，红着脸叮嘱：“那你好好看，听到没有？”我一脸认真的点头：“当然，我一直都在认真看。”顾清婉又气又恼，却又没法戳破，只得强压下心头的羞恼，再次挥剑演示。可心神已乱，招式再无半分地境绝学的磅礴气势，只是胡乱比划。他本想让我复刻一遍招式，以此拆穿我的敷衍。我见状连忙求饶，保证接下来一定专心致志。顾清婉轻哼一声，彻底没了交剑的兴致。你想看，我还不想教了。说罢，他松开揪着我耳朵的手，走到一旁的藤椅坐下，端起茶杯别过脸，红着脸不再理我。往日威震一方的女帝气场荡然无存，反倒像个闹小脾气的邻家女子。我站在原地揉着发疼的耳朵，心知刚才自己的确有些过分，人家诚心演示剑法，我却始终心不在焉。可转念一想，也实在怪不得我。顾清婉的剑法虽强，却远不如糖葫芦对我的吸引力大。思索间，我看着顾清婉的背影，嘿嘿一笑。我给你做糖葫芦吃吧。原本还刻意不理我的顾清婉，瞬间转头看向我。好呀好呀，我不由得失笑，果然还是糖葫芦最管用。顾清婉看着我脸上的笑意，脸颊又泛起一抹粉红。我要10串。我一边朝山下走去，一边拒绝不行，这东西吃多了伤牙。顾清婉立刻急了。
怕什么？我是大帝，又不是凡人。大帝更要节制，不可贪嘴，这可是你之前教我的。不过10串糖葫芦算什么贪欲？我不管，我就要10串。你松手！疼啊，别揪耳朵了。行行行，10串就10串。神韵峰的小路上，我与顾清婉并肩朝山下走去。顾清婉双手背在身后，嘴里哼着小曲，心情大好。方才的不快早已抛到九霄云外，只是偶尔我转头与他说话时，他仍会忽然想起方才的事，脸颊与脖颈瞬间泛红，心底暗自嗔怪几句。我们此行是为了采摘山楂。我记得神韵峰山脚下长着几棵山楂树，此刻正是果实成熟的时节。顾清婉此前一直待在山顶的院子里，从未下过山，即便是我种的菜地，也不过在山顶院子100米开外。看着山下的景致，他不禁感慨神韵峰在我所处的时代，乃是瑶池圣地数1数2的灵峰，能排进前3，如今却这般落寞了。山腰与山下的屋舍早已杂草丛生，各类休闲设施也荒废许久，无人打理。我虽爱整洁，可一整座山峰实在无力面面俱到，只能任由其荒废。我走在前方。不过你既然回来了，瑶池圣地定会愈发强盛，届时自然会有大批弟子前来投奔，等那时我搬走便是。神韵峰很快就能恢复往日气象。顾清婉看着我的背影，微微挑眉，不必，这里就留给你住，你在此处住的习惯，还种了菜地，说让你搬走，重新打理太过麻烦。我闻言并未多言，在神韵峰住了10年，早已生出感情，能不搬自然最好。不多时，我们便来到山脚下，几棵山楂树立在眼前，一串串熟透的红山楂挂满枝头，色泽鲜亮，饱满诱人。我打量片刻，指着其中几串道摘这几串就够了，差不多能做10串糖葫芦。本想把山楂尽数摘走的顾清婉，为什么只摘这些？全摘回去不好吗？这东西现摘现做才最好吃，想吃的时候再来摘便是。难不成你想一天吃完，明天就不成了？顾清婉觉得有理，便按照我指的位置采摘山楂。我则围着山楂树来回查看，挑选品相最佳的果实。片刻后，顾清婉便摘好了山楂。走了，还在看什么？等一等，挑几枚长势好的果子，取种子备用。我头也不抬地说：“种子？要种子做什么？”顾清婉一脸好奇。自然是种树。照你这吃法，一天10串都未必够，多种几棵山楂树，以后年年都能做给你吃。就算日后你吃腻了，这些树开花结果，红彤彤的，也能当个景致。顾清婉站在原地，心头一暖。这么甜的东西，我永远都不会吃腻。我正专注挑选果子，只随意应付了2声。顾清婉看着我这般模样，又好气又好笑，感慨道：“你还会种树？那是自然，不然山顶的菜园子是哪来的？”系统赠予的神农典籍，我早已修炼至登峰造极，种几棵山楂树不过是小事一桩。那我们现在就种吧。顾清婉提议。不行。山楂树需先育苗再移栽，不像普通作物当年播种，当年发芽。顾清婉对农事一窍不通，那要等到何时才能种？今年是来不及了，要等明年春天。我回头看向他，笑着说：“即便种下，也要经历育苗、施肥、开花结果。想吃到咱们自己种的山楂，至少要等2、3年。”顾清婉怔怔地看着我，2、3年的时光对修士而言不过转瞬即逝。他坚信我一定能治好他的旧疾，陪他等到山楂结果的那一天。随即，他扬起一抹绝美的笑容，2、3年便2、3年，我们往后的日子还长着呢。我转头看了他一眼，淡淡应道：“当然。”选好饱满的山楂果后，我带着种子与顾清婉一同往山顶走。起初顾清婉还着急飞回山顶吃糖葫芦，走着走着反倒放慢了脚步，只想与我这般慢慢走回去。途中几只土鸡从我们面前咯咯跑过，顾清婉骤然停下脚步。我见状解释，这是我之前在山上养的鸡，我本想养些鸡下土鸡蛋，可这些鸡漫山遍野乱跑，但都不知产在何处。久而久之，我便不再管束。顾清婉却无心在意鸡的来历，她方才分明看清这几只土鸡的身形气韵，竟隐隐有神凤之姿。没等她细看，鸡群便跑没了踪影。顾清婉回过神，心中暗自惊诧我的道韵已然深厚到如此地步，竟能让普通土鸡沾染气息，觉醒神凤血脉。真龙真凤乃是世间顶尖神兽，即便是他也只远远见过一次真凤虚影，而拥有龙凤血脉的一手，在3界之中也算珍稀。这几只土鸡不过是受了我的道运浸染，便有了如此一变。我身上的秘密远比他想象的还要深不可测。回到山顶院子，我立刻起锅炒糖，顾清婉则在一旁清洗山楂，2人配合的愈发默契，洗好就串起来拿给我。我一边搅动锅中的冰糖，一边对顾清婉说：“几分钟后，冰糖融化，熬出糖泡。”我熟练的将串好的山楂裹上糖霜，拍在备好的案板上。天气炎热，糖霜不易定型，这点小事自然难不倒身旁的大帝。顾清婉眼巴巴的守在一旁，像个等着吃零嘴的孩童，全然没了大帝的威严。我心中暗觉好笑，却不敢宣之于口。用仙法动一下，很快就能吃了。我吩咐道。片刻后，我与顾清婉一同躺在院子的摇椅上。顾清婉拿着一串吃了一半的糖葫芦，惬意地望着天空，修长的双腿交叠，脚尖勾着鞋履轻轻晃动，姿态闲适。我也翘着2郎腿，手中的糖葫芦才吃了2颗。明天给你做草莓口味的。我咬下一颗山楂，随口说道。顾清婉瞬间精神一振，转头看向我：“草莓也能做吗？”“当然，你喜欢的水果都能做。”顾清婉眼睛发亮。那现在就做，我现在就去云仙镇买草莓。还有8串没吃完呢，吃完再说。8串我一会儿就能吃完，我们现在就去。你吃这么多糖葫芦，晚上还吃不吃晚饭了？我今晚打算做糖醋排骨。一听糖醋排骨，顾清婉顿时陷入纠结。她既想尝新口味的糖葫芦，又舍不得最爱的糖醋排骨，站在原地左右为难。我看着她这副模样，忍不住笑了。急什么？又不是以后吃不到了，我们的日子还长着呢。顾清婉闻言一怔，随即释然，重新躺回摇椅，望着天空，嘴角勾起温柔的笑意。是啊，以后的日子还长着呢。我不再说话，将吃剩的糖葫芦放在一旁，打算闭
目小憩一会儿，午饭倒也不急，我本就没什么胃口。顾清婉有糖葫芦垫着，也无需进食。就在我睡得迷迷糊糊之际，一道厚重悠远的钟声突然响彻瑶池圣地，我猛地惊醒，茫然地看向四周。这钟声是瑶池有贵客降临，亦或是有大事发生？我下意识看向身旁的摇椅，早已没了顾清婉的身影。我心头一动，转头看向另一侧，挑了挑眉，一脸古怪地开口：“你在干嘛？”我就站在顾清婉旁边，手中拿着一串我刚才吃剩了一半的糖葫芦。顾清婉似乎也没想到瑶池圣地会突然出现钟声，两人面面相觑，你看着我，我看着你。很快，顾清婉倒是有些做贼心虚地望向宗门大殿的方向道：“好像是青湖女帝来了。”青湖女帝。我眨了眨眼，穿越到这里10年，我听说过的人其实并不多，大多数都是瑶池圣地的人。毕竟我根本不出瑶池圣地，再加上要扮演凡人修行，自然也没有必要认识外面的人。而青湖女帝是我为数不多听过的名号，只因她实在太出名了。青湖女帝与顾清婉是同一时代的人，当年与顾清婉齐名，如今更是比顾清婉更加威震八方。顾清婉闭关万年，除了瑶池圣地的人还念叨着这位老祖，其他大部分人都快将她遗忘。但青湖女帝从未闭关，纵横南青儋州上万年，名声愈发响彻天地。青湖女帝最让人津津乐道的，便是南青儋州所有男性最想得到的人的名号。顾清婉固然绝美无双，却带着冷冰冰的气质，高不可攀，如同天空中最遥远的星辰，让人只能仰望，连亲近的念头都不敢有。而青湖女帝则截然不同，只是我从未见过她。这般大人物极少来瑶池圣地，即便来了，我这个天天窝在山上的人也无缘得见。不过用脚想也知道，她必定是与顾清婉一个级别的角色。在我愣神的时候，顾清婉已经将最后几颗糖葫芦塞进嘴里，淡淡到这次你也去。我一脸懵逼地看向她，我去做什么？不等我发问，顾清婉的玉手已经抓住了我的衣领，像提溜小鸡一样把我提了起来，随后便直接朝着宗门大殿掠去。路上10日前，青湖女帝从准帝晋升至帝境，这次来瑶池圣地，估摸着就2件事：一来是商议秘境的事情，二来就是要跟我嘚瑟一下剑法。我带你去看青湖女帝的剑法。到了大殿之后，你不要乱讲话，就坐我旁边，好好看，好好学。顾清婉是真心想教我些东西。丹药方面，我早已能炼至圣级，就连她都要沾我的光仙法、仙技、神兵法宝之类。她本想赠予，可转念一想，我如今装成凡人修行，连御空飞行都刻意掩饰，自然用不上那些虚灵力催动的物件。她能教我的，也就只有一些招式，只是那些招式让她想起今早的事，便有些脸红，实在羞于再掩饰，所以才想让我看看青湖女帝的剑法。青湖女帝主修剑法，万年前便略胜她一筹。我听着顾清婉的话，一脸茫然。看青湖女帝的剑法，剑法不剑法的不重要，重要的是去看看青湖女帝长啥样，到底长成什么样。这不得老漂亮了，搞不好比顾清婉还漂亮。我的心声刚起，顾清婉的身形顿了顿，显然是听到了，一时间竟有些后悔带我行。只是此刻已然来不及，她带着我已然抵达宗门大殿所在的山峰。大殿前早已聚集了不少人，瑶池圣地的各大长老弟子，还有青湖女帝所在千圣山的弟子，乌泱泱一片，热闹非凡。当顾清婉带着我落下时，无论是瑶池圣地的弟子，还是千圣山的弟子，皆跪拜在地，齐声道拜见瑶池女帝。落地的瞬间，顾清婉的神情便恢复了我刚见到她时的模样，圣洁高不可攀，冰冷的巨人千里之外，与方才在院子里的模样判若两人。就在这时，一道魅惑入骨的声音从人群中传来：“好久不见了，清婉。”这声音酥软缠绵，寻常男子听了怕是骨头都要酥了。伴随着哒哒的脚步声，一道身影从大殿方向缓缓走来。我抬眼望去，瞬间便看到了那位青湖女帝，当真是绝色倾城。她酒红色的长发盘起，露出纤细勾人的玉颈，魅惑的眼眸，高挺的琼鼻，搭配着性感的烈焰红唇。尤为惹眼的是，她头顶还梳着一对毛茸茸的狐狸耳朵。她的父亲是当年的狐族大将，母亲是人族修士，因此带着几分狐族特征。这般模样，也难怪会成为南青儋州所有男性的梦想。一般吧，也就。虽说美貌跟顾清婉是同一级别的，但还是最喜欢顾清婉了。顾清婉才是最完美的女神，天下第一。我在心中默默比较着两人。顾清婉虽遥不可及，却待我格外不同，这份特别便足以让她在我心中占据独一无二的位置。一旁的顾清婉听到我的心声，脸颊微微泛红，心中暗自啐了一口，却又忍不住勾起嘴角，露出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我目光扫过青湖女帝的衣着，刚想暗自腹诽，心声便先一步响起。不对，正要上前与青湖女帝打招呼的顾清婉，听到这话顿时愣住，满脸疑惑。下一秒，我的心声再次传来：撕这套剑法的起手式，格局好像小了点。顾清婉先是一怔，随即反应过来，气不打一处来，心中把我骂了千百遍小色狼，以为我又在乱看，却没料到我竟是在评价剑法。顾清婉压下心中的嗔怪，不再理会我，抬眸望向走到面前的青湖女帝，一股浓郁的香风袭来，她面无表情地对着跪拜的众人道年礼。说罢，便带着我径直掠过青湖女帝，朝着大殿前方走去。青湖女帝对顾清婉的冷淡态度早已习惯，并未在意，目光反而紧紧锁定在我身上。这些日子，瑶池圣地看似平静，整个南青儋州却早已因一位能炼制圣级丹药的年轻炼丹师掀起惊涛骇浪。各大顶尖宗门都在暗中调查，却只知这位炼丹师年轻俊美，曾是凡人，在瑶池圣地待了10年。所有人都猜测这是顾清婉万年前布下的局，而青湖女帝见到我的第一眼，便确定我就是那位名叫陆晨的妖孽炼丹师。这般俊秀的外表，再加上顾清婉素来冷漠，绝不会允许一个普通人离自己这般之近。更何况瑶池圣地只有我这一位男性弟子，我跟在顾清婉身后，心中清楚他与青湖女帝的关系，他们是真正的对手，是死敌。万年前，即便万丹阁与瑶池圣地针锋相对，也从未被顾清婉放在眼里，唯有青湖女帝苏丽嫣才配做他的对手。顾清婉走到早已备好的金龙帝座前，轻拂白色轻纱长袖，转身落座。我识趣地走到一旁的瑶池圣主身边站定。与此同时，苏丽嫣身后金光璀璨，一座帝座缓缓显现，两位女帝同时落座，面无表情地对视着，气场针锋相对，两人堪称两种极端。顾清婉素服胜雪，气质清冷如海棠，苏丽嫣
艳妆华服，风情万种，媚态天成。顾清婉率先开口，语气平淡却带着不容置疑的威严：“这次来是为了秘境的事情，没错吧？”苏丽烟歪靠在地座上，你还是一点没变。一来便直奔主题，既然如此，我也不废话。这次秘境最强的2个宗门，便是瑶池圣地与千城山，你我2人亦是彼此最强的对手，但我们没必要针锋相对。若是合作，这次秘境我们便是势不可挡的最大赢家。好，瑶池圣地会与千城山合作。早在苏黎烟带着人离开千圣山时，他便猜到了对方的来意，心中也早已打定主意。他好奇的是，已然晋升大帝且素来将自己视为死敌的苏黎烟，会为了秘境亲自上门和谈，足以说明这次秘境非同小可。苏黎烟必定知晓其中的秘密，万年闭关，瑶池圣地已然没落，退出了顶尖宗门的行列，许多隐秘之事早已触及不到。而千圣山因苏黎烟的缘故，一直稳居顶尖宗门之列，定然掌握着秘境的相关信息，只是此事不宜在众人面前提及，须得事后再细问。见顾今晚答应得如此爽快，苏黎烟并未意外，轻笑一声后，话锋一转过，虽说是合作，却也要分主次。秘境所得宝物如何分配？秘境中若双方意见不合，该听谁的？这些都要提前说清楚。顾清婉不动声色地望着他，你在意的还是万年前那场未完成的比试吧？苏黎烟微微昂头，露出精致的下巴。没错，我们今天便把那场比试完成，谁赢了，秘境之事便听谁的。如今我们皆是大帝，真动起手来，半个南青毡州都要沦陷，更何况秘境在即，无论谁受伤都是重大损失。他并非怯战，只是万年前那场比试便是比剑法。苏黎烟本就是剑痴，万年苦修，剑法定然愈发精湛，而他闭关万年，只为突破境界。剑法方面，除了突破地境时领悟的一套剑法，毫无长进。更重要的是，他并非真正意义上的大帝，一旦动手便会暴露实力。在我还未治好他的魔心之前，他绝不能冒险。苏黎烟似乎早已料到他会这般说，不用非要战天斗地，你我各展现一套最强剑法，孰强孰弱，一看便知，还能让在座弟子领悟剑意，岂不是一举两得？苏黎烟的话刚说完，顾清婉眼底闪过一丝狡黠，他果然猜对了，这也是他带我来的原因。若是这般比试，他对自己突破地境时创造的剑法颇有信心，单论招式，他绝不输。因此，顾清婉嘴角勾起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可以。苏黎烟早已按捺不住，听到顾清婉答应，瞬间便掠至大殿前的广场中央。他轻吐一口浊气，缓缓抬手，起手势一出，天地瞬间变色，众人周围的环境不再是安然祥和的瑶池圣地，而是置身于一片刀光剑影的战场之中。一股令人胆寒的剑意席卷全场，在场的弟子们脸上纷纷露出兴奋与敬畏之色。剑意是所有剑修梦寐以求的东西，是毕生追求的目标。顾清婉望着广场中央的苏黎烟，美目中写满了震撼。他与苏黎烟早在万年前准帝时期便已领悟剑意，但苏黎烟此刻并未动用心法，也未动用灵力，仅凭招式便引动了剑意。这只有一种可能，苏黎烟的剑法已然入道。顾清婉心中倒吸一口凉气，万年时间，苏黎烟竟然变强了这么多。当年，即便苏黎烟步步紧追，始终是他稳压对方一头，可如今，他知道自己早已不是苏黎烟的对手。他突破地境时创造的剑法，终究还差了点东西，即便拼尽全力，也做不到仅凭招式引动剑意。顾清婉很快便看开了，输了便输了，万年前的执念早已随风消散。秘境之事，苏黎烟知晓更多，由他主导也未尝不可。他收起心中的波澜，以欣赏和学习的心态，认真观看苏黎烟的剑法，希望能从中领悟一二，补齐自己剑法的不足。苏黎烟的剑法绚丽华彩，如同他本人一般，一招一式之间，既有惊艳之姿，又带着排山倒海所向披靡的气势。若是动用心法与灵力，那一剑之威，恐怕足以震荡整个南青毡州。看着看着，顾清婉忍不住偷偷瞄了我一眼，见我看得十分认真，时不时露出若有所思的神情，心中稍稍松了口气。还好我这次没有乱看，而是真的在学习。就在这时，苏黎烟收剑而立，一套剑法完美演示完毕，那股震撼人心的剑意也随之消散。在场的弟子们纷纷露出懊恼之色，懊恼自己太过愚笨，未能从这强大的剑意中领悟分毫，错失了提升境界的良机。苏黎烟望向端坐在地座上的顾清婉，脸上带着掩饰不住的得意。该你了。顾清婉收起惊愕的神情，缓缓起身，即便知道自己不如苏黎烟，他也绝不会不战而退，这不是他的风格。只是他心中难免有些忐忑，生怕我又在心里说些羞人的话，扰乱他的心神。若是在众人面前出丑，便是贻笑大方了。就在顾清婉准备走向广场中央时，我的心声突然传来：小了。顾清婉身形一僵，满脸茫然。什么小了？结合过往的经历，他很快便误会了，心中怒火中烧，暗自骂我小色狼。原来我刚才根本没有认真看剑法，还是在乱看。可苏黎烟的身材极为火爆，怎么可能小？不等顾清婉平复心绪，我的心声再次传来：真小了，这套剑法格局小了。顾清婉彻底愣住了，怀疑自己听错了。苏黎烟这套剑法名为问天，是他从秘境中所得的地级剑法，讲究的便是质问天地的磅礴气势。经过万年苦修，苏黎烟早已将这套剑法修炼至大成，还融入了自己的道韵，已然达到空前绝后的地步。这般强大的剑法，竟然被我说格局小了。顾清婉心中无奈，只当我是年少轻狂，随口胡言。毕竟我只是在心里念叨，并未大声说出来，也无伤大雅。他回头看了我一眼，想给我一个眼神，让我接下来好好看他的剑法。可我却依旧盯着苏黎烟，眼神澄澈，没有丝毫杂念，不知在思索些什么。顾清婉无奈，只能转身朝着广场中央走去。苏黎烟并未返回自己的地座，依旧站在原地。见顾清婉走来，不知道瑶池女帝对我刚才的剑法有什么看法？
还是说你如当年一样，觉得我的剑法跟我的人一样，小家子气呢？苏黎烟的语气带着明显的挑衅。当年两人尚且年幼，只因一场争执，顾清婉曾淡淡评价他小门小户出来的，尖酸刻薄，小家子气，没有教养。那句话成了苏黎烟心中永远的刺。顾清婉出身优越，一路顺风顺水，生来便是被人仰望的存在，而他是人狐混血，年少时受尽屈辱，靠百倍的努力才走到今天。最忌讳旁人说他小家子气没教养。顾清婉微微皱眉，他自然记得当年的事，即便重来一次，他依旧会那般说。毕竟当年苏黎烟言辞泼辣，骂了他近半个时辰。可如今，他若是说苏黎烟的剑法不好，未免太过自欺欺人。可让他向苏黎烟低头，又绝非他的性格，一时间竟有些下不来台。苏黎烟带着挑衅的目光紧紧盯着他。就在这尴尬的时刻，我的心声再次传入顾清婉耳中：是有些小家子气，问什么天地？天地算个屁！我作为早就把系统给的各种剑法心法修炼到登峰造极的剑修，苏黎烟刚出几招，我便看出了门道，也摸清了他这套剑法的核心。有的剑法核心是情，有的是义，有的是为家国，而苏黎烟的剑法修的是狂。只不过敢于质问天地的剑法，这算什么狂？既然修狂，那就该狂到底！你天地算个屁！以这种心境修行，这套剑法的威力定然能更上一层楼。我的心声一字不落传入顾清婉耳中，他如遭雷击般怔在原地，心脏甚至骤停了一瞬。作为万年前的第一剑修，顾清婉回过神后，在心中快速推演，若以这种心境施展剑法，竟有拨云见日之感。他如醍醐灌顶，突然意识到我的这句话同样适用于他自己的剑法。他一直困惑自己的剑法缺了点什么，此刻终于明白，缺的是那股舍我其谁的气势。只不过我的评论是给苏黎烟的，不能完全适用于他。顾清婉的剑法修的不是狂，而是傲，须得他审时度势，学以致用。作为万年前南清儋州最强之人，他很快将我的话稍加改译，融入自己的剑法中。只是这想法是否可行，他也不确定。此刻他满心都是希望我能好好看看他的剑法，给他一些指点。顾清婉微微回头，深深望了我一眼，眼中满是震撼。而我此刻的目光依旧落在苏黎烟身上，思绪飘远。他心中暗叹，这个小混蛋到底有多妖孽。就在他等着我继续心声指点时，入耳的却是无关紧要的碎念。顾清婉脸色绯红，瞪了我一眼，心中暗骂我小色狼，却见我根本没看他，只得冷哼一声，重新看向苏黎烟，眼神却有意无意瞟了瞟苏黎烟的胸前。苏黎烟此刻正一脸古怪地望着顾清婉，满心疑惑，这顾清婉怎么总回头看站在地座旁的我，而且明明面无表情，却看得出来根本没在关注眼前的比试，甚至还频频打量自己的胸前。难不成闭关万年得了什么大病？就在苏黎烟准备再次挑衅时，顾清婉微微昂头，露出那标志性的傲慢神情。确实还是有些小家子气。此言一出，在座众人一片愕然，苏黎烟也颇为意外。贬低别人可不会抬高自己哦，女帝大人，要不你让我看看什么才是大气。苏黎烟自信自己的剑法是南清儋州第一，气势可吞山河，只当顾清婉是嘴硬，受不了出关后被人超越的滋味。可不等他再说下去，顾清婉便朝着广场中心走去，面无表情的开口，敢问天地算什么？你都已是大帝，跳出天地规则之外，为何还要去问天地？天地规则不早已被我们踩在脚下，天地算什么？我们可是大帝。顾清婉将我的话稍作修改，去掉了粗鄙之语，说出口的瞬间，整个大殿广场鸦雀无声，所有人都被这句话震撼。苏黎烟更是愣在原地，红唇微张，满脸难以置信。这番话如醍醐灌顶，让他对自己剑法的理解瞬间跃升数个境界。我听着顾清婉的话，心中一阵激动，暗自赞叹他太帅，甚至生出几分崇拜，同时也暗自警醒，人外有人，自己不能因为学了系统给的剑法就骄傲自满，做人还需谦虚。这些心声再次传入顾清婉耳中，他双颊微红，心中啐了一声，却又觉得既然我认他是自己人，借我的话唬唬苏黎烟也无可厚非。苏黎烟震撼之余，心中却生出疑虑，他清楚顾清婉闭关万年，专心突破地境，根本无暇修炼剑法，两人天资相当，自己苦修万年，顾清婉绝不可能还在自己之上。可那句话又确确实实出自顾清婉之口，他猛然想到了我。刚才比试时，所有人都一脸震撼，唯独我露出一副不以为然的神情，而且顾清婉频频回头看我，难不成真相和这个小家伙有关？可苏黎烟很快又否定了这个想法，他一眼便看穿我的古灵不过百，绝非隐世大佬或转世大帝，即便我是天道之子，10年内炼丹成就惊人，也不可能同时在剑道上达到如此境界。尽管没有任何证据，他却凭着直觉认定此事与我脱不了干系。与此同时，顾清婉调整好心情，周身霞光四起，一股飘渺圣洁的气息奔涌而出，瞬间冲散了苏黎烟残留的剑意。苏黎烟满脸震撼，顾清婉竟还未出招未拔剑，仅凭气势便凝聚出剑意。随后，顾清婉手中出现一柄玉剑，没有理会苏黎烟的震惊，转头望向我，轻声道：“好好看。”我当即正色点头：“放心吧，师祖，弟子一定会好好学习的。”苏黎烟在一旁皱眉，越发怀疑此事与我有关，只当是顾清婉的障眼法。顾清婉并未理会他，只想让我好好看他的剑法，盼着能从我的心声中得到指点。下一秒，顾清婉开始施展剑法，仅仅一招起手势，便让在场所有人如痴如醉。剑法中除了飘渺圣洁的气势，更有一股高高在上、傲然天地的意境，仿佛世间万物在他面前都微不足道。苏黎烟心中大惊，同为大帝，自己竟也被这剑意影响，生出仰望之心，连忙强行驱离这股念头。顾清婉也感受到了自己剑意的变化，心中大喜，偷偷望向我，想看看我的反应，却听到我的心声：“顾清婉也太美了吧，这还看什么剑法？剑法哪里有人好看？”顾清婉脸色一红，却并未生气，很快收敛心神，专心施展剑法。后续招式愈发孤傲，如高山流水、阳春白雪，让人只能仰望。剑法结束后，胜负已分，顾清婉走到依旧震撼的苏黎烟面前：“你觉得
是谁赢了？苏黎烟坦荡认输，当然是你，他并非输不起，更何况万年前与顾清婉比试，便总是棋差一招。顾清婉并未多言，他清楚自己能赢全靠我的点拨，并非刻意装腔作势。苏黎烟话锋一转，关于秘境的事情，想必你与瑶池圣地还不清楚。不过这件事过几日再议，我现在要立即闭关，这几日便先住在瑶池圣地。他实则是想趁机查清我到底是不是背后的关键人物。若是此刻商议完秘境之事，便再无理由留在瑶池。顾清婉并未多想，只当苏黎烟是剑痴，领悟剑法后急于闭关巩固。加之秘境之事也非一时半会能商议完，更重要的是，他惦记着我做的糖醋排骨，生怕商议到深夜错过晚饭。当即，他吩咐瑶池圣主为苏黎烟安排住所。苏黎烟临走前，深深看了我一眼，心中暗忖：这个小家伙绝对有古怪。我目送苏黎烟离开，脑海中却只想着他头顶的青狐耳朵摸起来是什么感觉。这时，人都走了，还没看够。我尴尬一笑，顾清婉不由分说抓住我的后领，带着我朝着神韵峰掠去。路上，刚才学到了吗？我一脸茫然，他强压着无奈，又问学没学到我的剑法。我连忙打哈哈夸赞，却被他打断闭嘴吧。顾清婉并未真的生气，他已经找到了自己剑法的道，心中十分感激我，也清楚不能一直依赖我。回到神韵峰后，我一如往常做饭，顾清婉在一旁帮忙准备调料，一顿糖醋排骨让他吃得十分满足。夜晚，顾清婉躺在摇摇椅上休息，我的心声传入他耳中，抱怨他每次吃完都耍赖不洗碗，还暗下决心以后修炼厉害了要教训他。顾清婉听着觉得好笑，唯独听到最后一句时，脸颊微红，心中暗啐我小色狼。不知过了多久，我给顾清婉盖上一条轻薄的毯子，便打了个哈欠回屋睡觉。路上还在嘀咕大地应该不会感冒，担心顾清婉醒来觉得我弱智。顾清婉没有睁眼，也没有拿掉毯子，反而换了个舒适的姿势，决定今晚便在这里睡。心中暗叹我还算细心。清晨我起床后，发现顾清婉已经不在摇摇椅上，只留下那条毯子。我知道她是去带着瑶池弟子早修了，很快就会回来吃早饭。就在我推开房门伸懒腰时，脑海中突然响起系统提示，因昨日凡人值3000，奖励守山之瞳已存放于宿主乾坤袋中。我心中一惊，守山之瞳，我虽对神话故事了解不多，但系统曾给过我很多炼器书籍，上面明确记载守山之瞳是传说中10大神剑之首轩辕剑的材料。我当即从乾坤袋中取出一块黄铜沉甸甸的黄铜，约莫手臂长短，手感沉重。我掂了掂守山之瞳，心中寻思，自己早已将系统给的匠心修炼至登峰造极，又知晓轩辕剑的制作方式、材料和工艺，完全可以炼制出轩辕剑。可转念一想，又觉得没必要。4、5年前，系统便奖励过我一把轩辕剑，虽不知是不是正版，但异常锋利。只是我觉得人强才是根本，武器无关紧要，便将那把剑放在乾坤袋中闲置至今。更让我疑惑的是，昨天的凡人值竟有3000之多。我仔细回想，昨天除了日常之事，便是下山摘山楂玉种，还有苏黎烟来访。想来摘山楂玉种属于凡人的春种秋收，故而加了大量凡人值。而观看苏黎烟与顾清婉比试，或许也被系统判定为学习，才额外加了值。想通这点，我不禁有些惭愧。来瑶池10年，才真正摸清系统的规则。想起之前每天只加100、200凡人值，便有些懊恼。我正琢磨着今天要不要翻一翻山下的菜园子，我早已将神农修炼至登峰造极，种菜极为随意，无需费心打理，种下去便能存活。院子中却传来一道声音，我下意识开口：今天咋回来这么快？话未说完便停住了。来的人不是顾清婉，而是苏黎烟。今日的苏黎烟依旧风姿绰约，一身黑色镂空外套，媚态尽显。我不敢像对顾清婉那样随意打量，毕竟苏黎烟的狠毒，即便我常年待在神韵峰，也有所耳闻。师祖他现在去大殿为瑶池弟子传道授课了。我心中疑惑，苏黎烟昨天不是说要闭关吗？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苏黎烟眨着魅惑的双眼，一边向我走来，一边用媚声开口，可话未说一半，目光便落在了我手中的守山之瞳上，声音和表情瞬间变得严肃。小弟弟，你手里是什么东西？我一愣，才意识到守山之瞳还没来得及收起来。看着苏黎烟震撼的神情，我便知道他看出了这东西不一般。作为大帝，他定然察觉到了守山之瞳上浓郁的圣道气息，只是他不知这是守山之瞳，也不知其用途。我连忙将守山之瞳收起，打哈哈道：就偶然捡到了一块奇石，寻思拿来做点什么。苏黎烟根本不信，哪有路边捡到的奇石是四四方方的模样？他暗自猜测，这定然是顾清婉给我的。那股圣道气息极其恐怖，能轻易破除世间奸邪。顾清婉何时得到了这般宝物，还转手送给了我？苏黎烟心中疑惑，却也没有深究。他此次前来，主要是想弄清楚昨天剑法的事情。不等苏黎烟开口询问，我便转身朝着厨房走去。要不你先坐一会儿吧，师祖他一会授课结束就回来，我先去做早饭了。我没必要对苏黎烟过分毕恭毕敬，毕竟我不靠他生存。就连顾清婉，若是惹我不高兴，还要好声好气哄我，生怕晚上没饭吃。站在原地的苏黎烟看着我毫不客气转身就走的背影，微微挑了挑眉，心中暗自诧异，这个小子该不会是性取向不太正常吧？